在九江里溪的日子慢得像壶茶，清晨雾起，修河岸边的玉兰花和山茶花都开得正艳，饿了的口腹之欲，那里溪街炖锅里的棍子鱼和腊肉在咕嘟咕嘟地等着我们。乘着乌篷船悠悠荡荡过修河时，你也可以是梦华录里的主角，游在花地里的蝴蝶仿佛在和你说悄悄话，茶花树下看书小憩，进悟梦中芳华。里溪是什么？是在修河水畔木屋边春色满园关不住的玉兰，是樱花树下别开生面的全鱼宴，也是带着甜味满载乡愁的小食，是八百里修河的柔情似水捧起北湾半岛这颗明珠，是岸边邂逅同样爱旅游的他唱一首初次见你的浪漫。春日的里溪花开正灿，所有的相遇都是久别重逢。你什么时候来？